今天来介绍一套可以取代命令提示字元的一套工具，这个工具叫做 ConEmu， 它就是 Console Emulator 的缩写。那么我们从这个 Google 找到这个网站以后下载，有这个下载把它安装起来。那我会建议各位安装那个可惜版，安装好以后呢，把它复制到一个你常用的资料夹里面去。建议是不要放在 Program Files 里面，以免它有时候有一些设定档没有办法很正常的储存成功。那在这边我们在这个开始钮这边呢，按右键，这边就会有一个命令提示字元，我们就可以先把这个一般我们用的这个命令提示字元给打开了。那请注意Windows 10的预设的这个命令启动呢，已经自动改成的是 PowerShell。那如果说你还是习惯把它要使用这个 cmd.exe 的话，那么要记得去把它修改掉。那它的操作就是说，我们按下 Windows 跟 I， 在这个个人化这里面找到工作列，在工作列这个地方呢，这个按钮它这边就跟你讲说，我们要把命令提示字元把它取代成Windows Power。如果这个是这个是下面这个如果是开启的话，那我们按开始钮按右键这边呢，这个呢它就会是 PowerShell。那我们把它关掉以后呢，它就还原成是我们一般的那个 cmd.exe 了。好，那比如说我们在这个 cmd.exe 里面呢，我们刚刚开的是这一个那我的看 emu 呢抓回来以后呢，我是把它整个解开以后呢，放到这个资料夹里面。那么在这个资料夹里面呢，我们就可以看到有一个看 emu64.exe， 我们就可以直接执行这个指令。然后第一次出现的时候就是我们要做设定。那这边我建议大家可以做下列的一些预设的设定了第一个就是说它的设定档看 emu.xml 档呢要放在哪个地方？是要放在登录里面呢，还是要放在别的地方？那我建议是就跟着我们的可惜版的这个执行档放一起的比如说我们就把它放在这一层里面看 emu 下面好。然后接着这个界面的语言呢，有下面这几种，好，那你可以选择看看是不是要用简体中文。然后因为它的显示的样式呢，它也有很多不同的这个主题呢，你可以去选比如说你想要把它换成别的，都可以，它都可以选定。我们目前就先用预设的这个值。然后后面这个single instance 意思是说，你是不是只要启动一个看 emu 就好了？那假如说我们就是希望不要有太多个看 emu 的那个视窗出来，我们就把它勾选起来。那一般我们就大概勾这几个，我们就可以按 OK， 它就会自动进入到它的这个，它就会帮我们打开了那在这个视窗里面呢，当然一般你可以把它放到最大了那它预设一进来它的这个提示符号就是会比较像那个 Linux 这样的提示符号。如果说我们这个是井号的话，表示说你现在是系统管理员。那如果说你是用一般使用者身份进来的话，它就一样会是$sign。那在这边当然我们就是可以来做设定。那它设定呢，你可以从这个功能表这边选择这个 settings。那你可以看到它的 hotkey 就是win 这个 win 加 alt 加 p， 或者是你在这个分页这一边你按右键，这边也可以选 settings。那这个出来的画面就是类似我们刚刚的那个设定的画面。那你会看到我们目前我们的设定档看 emu.xml 它就是存在这个我们刚刚指定这个位置里面来。那它这边这第一个意思是说，目前我们用的是哪一个启动的一个工作的一个状态？那这个启动工作状态我们可以在这边看到我们在这个启动这边我们这边预设的启动呢，是使用这个 shell 冒号 cmd 的这个设定。那这个设定是什么东西呢？我们就可以看这个 startup 里面这个 tasks。我们刚刚这个嘛，那它启动的执行的这个整个完整的命令呢，就在这个地方。好，所以它其实执行的时候呢，是执行了 cmd.exe， 同时
它一进来以后呢，它就会执行这一个 cmd init.com 这个点 cmd 的这个批次档，哦，那这个批次档里面它就执行了进来做了一些设定的动作，然后就出现了我们刚刚出现的这一个画面。那因为一般我们要用，我们当然是希望有最大的权限啦，所以我会建议就是说，我们还是直接用这个系统管理员的这一个，好。那这个它后面有多了一些参数，这个参数我们其实上它的网站就可以查到，它的意思是说就开一个新的分页出来了，好，那假设我们就是要用这个新的这个设定的话，我们就可以在这个Start 这边就是启动这边呢，指定说我要用这个设定来启动，那我们就可以把它存起来。然后下次你再进来的时候，它其实就会是用系统管理员的方法来把它叫起来了。比如说我们先退出打 EXIT 离开，然后在这边呢再启动一次。这个其实还是系统管理员但是其实它执行的那个指令已经不一样了。那它的一些基本设定，你可以打一个 set con emu， 它会把它所有的环境变数都列出来。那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使用的那个 task 呢是这个admin这个 task。好，那看 EMU 刚刚是讲基本的设定了，那我们要拿它来做什么呢？我们其实可以在这个分页这边呢选择这个 New Console Dialog， 那它会出现一个说你的新的 console 要用什么样的方法来开它？比如说我有一个呢，我希望要用那个Linux 的这个 Bash 来开它，我可以选它。然后我希望呢要开在哪个地方你可以开在你目前这个 console 的下面或者是右边，你可以选择。那你如果选了 button 以后呢，你还可以选它的比例，比如说你要开在一半的地方，或者是 20% 的地方，那它的高度什么就会不一样那假如说我们要把它开在下面一半的地方呢，我们这样选好以后呢，按 Start， 你会发现下面这边它其实就是已经是切到那个Bash 的这个环境里面的好，所以它这个其实就是比较像是 Linux 的那个操作的 share 了。那我们再切回来，好，我们可以或者是它预设是这样，就是你 double click 呢，它就会多开个 console， 但是它这个 console 开的方法呢是一个占满全荧幕的这个分页。那如果说你是希望要能够指定的话，那当然就是不能 double click， 你就按右键。然后选这个或者是按这个它指定的这个 hotkey， 选了以后呢，比如说我现在要在上面的右半边右边这边要再开另外一个 shell， 那我是要开 PowerShell。好 ，Start。好，你看它这个其实就已经是 PowerShell 的环境了好，这已经是 PowerShell， 所以我们只要有我们想要使用的share 呢，都可以用这个方法在一个视窗里面就可以切成很多个不同的这个主要的 console 就可以来操作了那这样的好处就是说，我们有时候要看不同两个资料夹的话，我们就可以随时做任意的切换。那它还有一个更方便的功能是像这个样子比如说我们现在开了一个记事本Notepad。那这个记事本它事实上会开在一个独立的视窗里面。那抗emu呢，它就有个功能，能够把这个视窗呢帮我们附着在抗emu里面那它的方法就是在这个右键这边呢，我们按下右键选这个 Attach to， 就是要把它粘到我们的里面来了那我现在就是要选这个记事本，好，然后按 Attach， 它就会开了一个新的分页。那这个分页呢，你看它这个分页其实就是记事本是记事本，但是呢它其实这个记事本呢在工作列上面呢是看不到的但是它已经被我们跑到我们的抗emu里面来了那这个就是它可以用这种attach 的方法把你要的程式给通通加到抗emu里面来做管理。接着我们就再讲一些其他比较有用的设定。
好，那首先我们比如说我们就把这个记事本给结束，不要储存。好，那后面这个PowerShell 也把它结束，所以我们现在就是上下两个哈。好，那比较我们需要去做设定的哈，是像这样子哈，就是说我们要把我们在分页里面做 double click 的时候呢，希望它是弹出选项，让我们来做选择，而不是直接就帮我们开一个新的分页出来。那这个动作呢是在这个 general 的 confirm 里面哈，我们要把这第一个在建新的 console 这边是不是要做确认，这个把它打勾。那有了这个以后，我们勾起来以后呢，我们在我们的分页这边空白分页这里按 double click 的话，它会出现这个视窗然后让我们再做选择比如说我要在右边再开另外一个，我就是要因为我有两个目录，我希望它切到不同的目录去。好，那所以我希望 double click 是这个样子所以这个就是改了我们 double click 的这个操作的方法。然后还有一个呢是比如说我们切到某个目录以后比如说我切到 Z 冒号的根目录，然后我可以 dir 星点 txt， 那它会列出我这个资料夹里面所有 txt 的副档名。那在这边我们有几个很方便的功能可以用，比如说我只要按着 Control 我希望按着 Control， 然后呢，它其实你看它就会变得有个底线出来。到时候我希望我按了再按左键的话呢，它会自动帮我根据这个副档名呢，自动把档案给我执行起来。那这个设定我们可以在这个 Settings 的这个 Keys and Macro 这一个选项的 Highlight 里面来做变更。那它预设是用了这个 FAR 这个Double Panel 的一个管理程式来做操作啦。那这个就是很像以前的 Norton Commander 啦那我们先把它换成直接启动这个用执行档启动的方法来做。好，我们储存好以后，我们改变了那个启动的方法以后比如说我们在这边我按下 click 它自动就帮我们把我们刚刚选的那个档案呢，以副档名呢帮我们找出显示的一个程式，而且帮我们显示出来了那这样就可以很方便，就是将来你有一些档案你要马上开它的话，你就可以用 Control 再加上左键，就可以马上把它打开了好，那另外当然还有一些变动的方法比如说我不希望因为这个它其实还是会去跑那个 CMD 这个执行档那我们有另外一个变通的方法是，我直接把这个 CMD 我们改成用 Start 这个内部的指令比如说要给它一个名字，然后后面就是我们要执行的指令了嘛后面这个就整个不要了那你看这个3意思就是我们的完整的路径了我们就是用 Start 来执行它好，我们把它存起来，然后一样我就让 Click 这样不行因为它会多开了一个视窗出来，那我们来改一下好了。所以我们还是要用减号 clear console 冒号 n 好 clear console 意思是说在目前的这个 console 来操作，那这个冒号 n 它的意思就是说不要出现刚刚那个提示的讯息好，我们把它存起来，然后再来试一遍看看好，它就正常的开起来了结束好那我们还有一个接着还有一些要设定的是像这个拷贝复制这个动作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再做一些微调了，就意思是说你有一些设定如果希望做修改的话这边是可以再来做一些修改的比如说我们希望要复制这个内容我们把它标示起来以后
但这个标示的方法就是 Ctrl 按着，然后往右边移动，它就会整个标起来了哈。那另外一个方法是你 Double Click， 它会帮你把一个档名全部帮你标起来。那标示好了内容呢，你再按一次右键，它就会贴到剪贴簿里面。然后呢，你就可以把它再按一次右键呢，就可以做贴上哈。贴上以后呢，你就可以去看你要用什么指令呢，就加那个指令来读后面的这个参数，就是这个档名。好，所以我们可以用 Double Click， 然后按右键，它就会自动帮你复制到你的命令行里面来。然后接着呢，你就可以，比如说我们用 More， 它就会执行那个指令的。这个是按右键的功能。好，那最后要记得就是把你刚刚执行来这个抗 email 的这个视窗呢，记得把它钉选到工作列上，这样子以后你就可以直接从你的工作列启动这个抗 email 了。那抗 email 今天大概简单的功能就介绍到这边，然后下次有机会再为各位介绍更多它里面的一些更方便的功能。